诸位法师，诸位同学，请坐。请看贤首品第十二。我们接着上一次讲到第五段啊，现诸法门三昧门。这一段一共有八首偈颂啊，为我们举例啊，说了二十门啊，我们必须要知道。佛常说八万四千法门，四弘誓愿里面跟我们讲的法门无量誓愿学啊，由此可知此地别显二十种门啊，就是举例而言，让我们要知道啊，从这个例子要能够懂得引申啊，说的是无量法门啊，都是在日常生活当中。我们从第一首偈把它温习一下啊，第一首偈，菩萨住在三昧中，种种自在摄众生，现以所行功德法无量方便而开用啊。那么这一首总写多门啊，这是啊，这个意思在前面呢都跟诸位报告过了啊，最重要的就是第一句，菩萨住在三昧中，啊，那么这一句呢正是菩萨修行的最重要的一个条件啊。那我们想一想，我们住在哪里？这句话的意思要懂啊，不是说你住在哪一个城市哪一条街啊，门牌多少号，不是这个意思。你的心安住在什么地方？啊，我们自己冷静去反省呢，我们的心是住在烦恼习气之中啊，妄念纷飞呀，前念灭，后念生。这样的状况之下没法子成就啊，啊，尤其是近代啊，我们在这个世界上走过许多国家地区啊，我们接触学校多啊，参观许许多多的学校啊，现代的年轻人啊，用古人一句话来形容他，心浮气躁啊，不但年轻人啊，那再看看我们社会一般大众是不是这个样子的
心里面确实啊，安住在啊贪嗔痴慢之中啊。患得患失，起心动念都是损人利己啊，所以感得这个世间的灾难呢，这个我们不能不知道啊。啊，那么回想菩萨，菩萨能安住在定中，三昧是定，他心不散乱了。啊，起心动念呢，都是帮助众生。破迷开悟，离苦得乐。啊，那要怎样才能达到这个目标呢？就是帮助众生回头。啊，从杂乱，啊，妄想回过头来，安住在清净心中，啊，心地真诚清净，啊，刚才有一位赵老居士来看我，他跟我同年，今年81岁，告诉我，用了1年的时间，就把《无量寿经》呢背过来。背得一个字不漏，啊，他说他来做影响众啊，给大家做个示范。81岁，啊，能把《无量寿经》背出来，靠什么呢？就靠在啊，这个心住在三昧中。啊，你看，佛在《一教经》里面说，智心一处，无事不办。啊，一处就是三昧。你真正能够安住在一心不乱里面，没有一桩事情不能成就。啊，所以学佛开悟正道秘诀就在此地啊。那我们一般人啊，这个学教学了多少年了，也懂得了，为什么做不到？做不到的原因就是不肯把烦恼习气放下了。凡是成就的没有别的，烦恼习气放下了，啊！你看我们在这个华严里面讲了多少遍，啊，放下执着，啊，与事出世间一切法不再执着了，你就得三昧了。啊，就证阿罗汉果了，超越六道轮回了，真正的佛弟子，那不是假的。啊，那么再放下分别呢，你就是菩萨了。最后放下妄想，你本来是佛。啊，佛在这个经上跟我们讲得很清楚，很明白了。只要能住三昧当中，我们学华严就华严三昧，我们念佛就念佛三昧。啊，不要小看了念佛三昧。佛在大经里面常常告诉我们，
念佛三昧，三昧中妄啊！啊，那就是说，一切三昧门中啊，念佛三昧殊胜无比呀！啊，而且念佛三昧，肯定得阿弥陀佛本愿威神加持。啊，不但得阿弥陀佛加持，同时也得十方一切诸佛如来的加持。啊，为什么呢？你们念弥陀经，六方佛加持你；你念无量寿经，十方佛加持你。十方跟六方是一个意思，不是说啊六方少，十方多，啊，不是这个意思。啊，六方跟十方广略不同。意思完全一样的啊，没有两样啊，所以心要定啊，啊很重要啊，心定了，给诸位说，灾难就可以避免啊。我们要想消灾免难，用什么方法呢？啊，用清净心啊。真诚心、清净心、平等心、慈悲心，就能够消自己的业障。啊，自己业障消除了，你所在之处，啊，这个地区纵有灾难也可以减轻。这些道理都要知道啊，所以自己不成就，没办法帮助别人；自己成就了，啊，自自然然啊会利益众生啊。你看下面就是种种自在是众生。种种自在就是无量法门啊，心住三昧就自在了啊，心无碍，心自在，那个身呢就叫法身啊，心自在，而后境界就自在了，境界就无碍了，境界无碍啊，就是净土啊！啊，记住，佛常常说，境随心转。啊，那我们今天，居住在这个地球上，看到地球这么多灾难，啊，为什么会这么多灾难？哎，境随心转，啊，居住在地球上这些众生，心心不善啊，啊，所以才感召这么多灾难。如果我们心心都善，哪有这些灾难呢？啊，《楞严经》上讲的都清楚啊，贪心感水灾，啊，局势之人都贪而无厌了，啊，所感到的是什么呢？哎，地球上的冰啊融化了，海水上升，啊，科学家告诉我们，要上升50米。上升50米，全世界啊，凡是靠近港口海边的城市全没有了。这个事情很可怕啊！我是在今年2月底
有一位同学从网络上啊下载这个消息给我看，啊，科学家提出的警告，温室效应，啊，南北极的冰加速度在融化，啊，因为过去我们所听说的科学报告，50年，啊，这个世界上再没有冰了，50年。现在科学家提出来给我说10年，这个太可怕了啊！所以这一次我参加澳洲图文吧的活动啊，活动完了之后我就想啊了解事实真相啊，我到纽西兰南岛啊去访问啊，那个地方靠近南极啊，有一座很大的冰山啊，终年积雪啊，冰山下面是冰湖啊，我到那里去看啊，到那个地方我们乘直升机啊飞到山顶啊，飞机降下来在冰川上啊，我手啊向这个地下抓了一把这个冰雪啊，当然很冷，但手碰到地面上的时候手是湿的，我就很害怕啊，因为我在20多年前我在加拿大讲经啊，也去参观一个冰湖啊，靠北极的啊，我们在地上抓了一把冰啊，很冷的撒到地上，手上是干净的，没有水，手上只是冰冻，很凉，没有水。现在的时候一碰，手上全是水，怎么会融得这么快？啊，这是一个非常不好的现象。啊，高山积雪如果融化掉了。诸位有没有想到它产生什么样的灾难？长江、黄河啊，这些大江大河，源头的水从哪里来的？都是高山积雪融化下来的水呀！啊，那是每一条河流的源头啊，如果这个雪都通通融化了，没有了，将来这个河流里头没水，那还得了吗？啊，河流要是枯干了，这个地上草木不生啊，草木需要水分，需要地下的水分，地下没水啊，海水上涨，这个事情很严重啊！我是去到那里去证实一下，这个事情是不是真的？啊，所以看了之后啊，越想越可怕。啊，这是什么？雷音精神讲的贪心。所以，灾难怎么能化解呢？佛说得很好啊，佛教我们勤修戒定慧，熄灭贪嗔痴，这个灾难呢就会停止了，就不会发展啊。贪心感水灾，嗔恚
火山爆发了，啊，人发脾气冒火，啊，地球发脾气也火山爆发，啊，愚痴感的是风灾，傲慢，自以为了不起，这是心不平等呐，感得的是地震。啊，所以我们真的能把贪嗔痴慢断掉，这个灾难的时候就没有了。可是世界上这么多人，啊，个个都有贪嗔痴慢，啊，要多少人回头，这个世界才有救呢？啊，我们过去读雍正皇帝上谕。十三夜道经前面的序文呢，是雍正皇帝的上谕啊，那个都说得很好，我们也讲过几遍啊。古圣先贤讲的，一百人当中有一个善人就有救了。那么今天这个世界人口大概是有七十亿人，1%，七千万人，这个世界上能有七千万人，这些灾难可以稳住在这里，不会爆发。诸位想想，这个世界上到哪去找七千万勤修戒定慧熄灭贪嗔痴？不但七千万找不到，七百万也找不到。再跟诸位说，70万都找不到，这个太可怕了啊！我们面临这个问题怎么办？啊，还是从宗教上下手，希望全世界宗教徒都能觉悟。啊，不管你信仰什么宗教，要为世界和平祈祷。啊，为世界和平祈祷啊，要有条件。啊，什么条件呢？自己要断恶修善，要积功累德。啊，从我自身做起。啊，那么全世界这个宗教徒要真正这样做啊，宗教徒不少啊，信教的人啊，啊，所以这个灾难，东西方的预言都说应该在什么时候发生的？1999年，2000年，这个时候发生啊。这个西方预言家所讲的世界末日啊，可是99年呢，跟2000年平安度过了。那个时候我在新加坡，啊，新加坡有一位神父，啊，跟大家讲，明明这个时候有灾难，为什么没有？他想不通啊！啊，有人把这个话传到我这里来，我告诉他，这有原因的，啊，并不难懂，因为这个预言呢，有几百年了，全世界人都知道，99年、2000年呢。肯定全世界人，这个全世界的宗教徒啊，都在那里祈祷，那个祈祷产生了很大的力量啊。这个例子你看看，日本江本博士在琵琶湖做的实验，我们就恍然大悟了。琵琶湖一个小湾啊，
这个水淤积在那个地方20多年来啊，这个臭味也难闻呐、啊水染污不干净啊。江本博士找了350个人，请了一位老和尚啊，听说90多岁，领导大家就在海湾里面做祈祷啊，祈求这个水的干净。祈祷1个小时，3天之后，这水果然干净了，臭味没有了，保持了半年。全世界宗教徒为世界和平祈祷，保持到现在呀！那么换句话说，这种祈祷不能中断。天天祈祷能产生很大的效果啊，祈祷所凭借啊，所依靠的就是断我修善啊，我们真正觉悟，断一切我修一切善啊，真的做到熄灭贪嗔痴，勤修戒定慧，不但自救啊，自己救了自己啊，同时也帮助这个世间苦难众生啊，这就是种种自在摄众生悉以所行功德法啊，无量方便而开有啊，啊开。是开启，是开示，又是劝导啊，从我们自己本身做起啊，头一个放下自私自利，放下名闻利养啊，放下了对五欲六尘的追求啊，放下贪嗔痴慢，也像菩萨一样常住三昧中啊，这样才能够化解灾难啊，所以不是不能化解，境随心转呐、这个地球是我们居住的环境的，随着众生的心念它产生变化，如果我们这个世界上众生个个都是善心善行，我们的世界自自然然就变成极乐世界啊，这个我在讲经常说啊，极乐跟娑婆不二，一点差别都没有啊，只是住在这个地方的居民不一样，极乐世界的居民真正是纯净纯善啊，所以那个地方的山河大地呀、受着这个纯净纯善之感了，变成七宝琉璃世界啊，我们这个地方的居民贪嗔痴慢啊，所以这个环境感得的是越来越恶劣了啊，道理就在此地啊，知道这个道理就晓得怎样化解，怎样改善
那么从第二首偈以下呢，每一句也门啊，我们前面呢介绍了三门啊，第一个是供养如来门啊，第二个是布施门，第三个呢是头陀持戒门啊，都要学啊，都要落实啊啊，先要养成一个供养的心啊，尤其是对一切苦难众生啊。昨天我们讲那个讲题精神的扶贫，文化的扶贫啊，这个扶贫就是供养，就是布施啊。啊，首先呢要有这个心啊，力量没有啊，不要紧，不能没有这个心啊，有这个心没有力量。所谓是心有余而力不足啊，力是缘分，有这个缘分呢，那你就有这个力量了，有这力量就会认真去做啊啊。我们在过去没有这个缘分啊，确实我们有运啊，所以这个布施供养啊，从学佛以来56年了啊，布施供养的念没断过啊，这是张家大师教我的啊，行也没中断啊，但是范围很小啊，总是全心全力在做。讲经教学啊，讲经就是教学，教学就是讲经，是一不是二啊。那我们用微信啊，用这个网络啊，我们用网络10年了，用微信呢4年了啊，这是最近才有缘吗？以前没缘，没缘做不做？做，从来没有见到过啊。那么有缘就产生了影响了啊，网络的教学、卫星电视的教学，听众就多了啊，也就是我们在一起同学的就多了。那么我移民到澳洲啊，今年是第5年了啊。到澳洲之后，啊，澳洲的政府找我，学校找我啊，参与国际和平的工作啊，这又是一个机缘，我们布施供养的范围就越来越大了啊。那么去年10月，我们在联合国教科文总部啊，办了一个大规模的活动，纪念释迦牟尼佛2550年啊。我们把宗教团结啊，将庐江汤池的办班教学化解冲突，
促进社会安定、世界和平，推到联合国去了。啊，那么这些是语言，但没有这个语言做不到啊。啊，教科文组织参加的国家地区总共有192个，啊，非常有意义，啊，有影响。啊，那么在中国，啊，我刚刚参加人民大学的世界汉学会议，啊，有20多个国家代表，啊，200多人与会，啊，那么这些呢，都是此地讲的。布施供养们，啊，下面这一门头陀持戒门，根是重要，啊，头陀说苦行呐，啊，所以如果怕苦，就免不了灾难。啊，这是昨天我们所谈到的扶贫。啊，贫是贫苦，圣人都愿意过贫苦的生活，真正做到与人无争，与世无求，啊，物质生活三餐饭能吃饱，衣服能够保暖，有个小房子能遮蔽风雨，足矣啊，就很快乐了。在中国，我们看到孔孟、孔子、孟子，啊，特别是夫子的得意门生颜回。但是瓢饮居陋巷，人不堪其忧啊，回也不改其乐啊。这是孔子对颜回的赞叹，说明颜回物质生活的清苦啊，吃饭没有饭碗，用竹子编一个篓，编一个竹篓，当作饭碗盛饭。喝水没有杯子，用葫芦瓢，叫单食瓢饮。啊，物质生活这样苦。啊，从这些教训，就告诉我们，幸福快乐的人生不是建立在物质的享受，不是，与这个不相干。啊，是建立在哪里呢？建立在精神文明。啊，你有精神文明的生活，啊，你自然呢就不在乎物质生活。啊，而且物质生活越简单越好。啊，这个孔孟颜回是
没有这个物质条件呐、啊。啊，那么你再看看释迦牟尼佛，释迦牟尼佛有这个条件，王子出身。他要是不出家，啊，贵为天子，富有四海啊，啊，这是有条件，啊，他怎么样？19岁就放弃了，啊，舍弃了王位，离家，去求道，啊，去求学，求学是很苦的一桩事情。啊，过一个苦行僧的生活，日中一时，树下一宿。啊，跟这个印度当时啊宗教里面的修道的人生活一样，而且怎么样，乐此不疲。从19岁开始，一直到他老死，啊，他老人家是79岁过世，啊，19岁去求学，学了12年，啊，30岁成道，成道之后就开始教学，啊，教了49年，啊，这是佛经上记载的，讲经300余会，说法49年，啊。一生都过这样的生活啊，那么这个生活呢，比孔子、比孟子、比颜回还要苦颜回还有个小地方住啊，居陋巷，个小地方住啊。释迦牟尼佛没有。没地方住啊，没住处，每天晚上找个树底下打坐就行了啊。这个说明物质上的贫乏不是贫乏啊，精神上的贫乏是真正的贫乏。那么今天这个世界两种人都有，一种是什么？富有，精神贫乏；另外一种人呢，是物质跟精神通通贫乏。啊，怎么救呢？还是要从精神文明上下手。啊，用什么方式呢？用半般教学啊，我们这个实验得到了效果，我们有信心啊。我们在汤池做了1年，时间不长啊，1年，汤池的居民现在过得很幸福很快乐啊，并不是他们的物质生活条件改善了，不是的啊，物质条件有改善，佛度很小啊，而精神文明大幅度的提升啊，所以我们的文化教育中心呢，就是布施供养的一个设施啊，在那个地方做布施供养精神文明做得很成功啊，居民欢欢喜喜很短的时间，每一个人良心唤醒了，伦理道德的操守恢复了
啊，人人懂得孝悌忠信、礼义廉耻、仁爱和平。啊，所以过去许许多多不良的陋习，啊，都能够革除啊。学习彼此互相尊重，互相敬爱，互相关怀，互相照顾，互助合作，做得很成功啊！人与人相见都是笑容，都是90度的鞠躬打招呼。那么现在这个小镇去参观的人很多啊，每一天从国内从国外啊去参访的人络绎不绝啊。我们用这个做一个试点啊，做一个实验啊，要做得好啊，慢慢的呢，它自然就产生影响。啊，当然我们希望，啊，我还是希望联合国带头来推动。希望这个世界上每一个国家都有几个示范点，啊，有几个示范镇或者示范城市，这个灾难能救。可是这样怎么样？要赶快救，不快呀，来不及了。啊，这样的示范点，希望在2-3年当中，啊，能够普及到全世界，这个灾难就会能控制得住。啊，所以这些事情，科学家不相信。宗教家了，应该可以接受。啊，能接受啊，就赶快干了。啊，所以自己的生活要接近。啊，把这个浮华奢侈一定要去掉。先从自己饮食起居做起啊，比如我们吃饭啊，佛门里面诸位都知道过堂吃饭啊，菜跟汤就是一碗的啊，这就修苦行啊。我们这个小道场在这个地区没有厨房啊，我们的这个饭菜从外面叫来的也很好，一个人呢一个便当盒啊，一个饭盒，生活要简单啊。居家如果我们真的安住在三昧当中啊，真正想自度度他，就从生活上做起啊。每一天吃饭我想3个菜1个汤够了，省事啊。啊，那么中国人过去常讲呢，4菜1汤很丰富了啊，超过这个
这就是奢侈的生活啊。所以说是我们从小在抗战期间过的是苦难生活啊，每天有两三个菜不错了啊，四菜一汤是我们待客的，家里来了客人啊，才会有四菜一汤啊。那么现在吃饭啊，普通的啊，六七个菜是很普通的，十几个菜现在常见的啊，十几个菜在过去只有过年才有啊，现在人是天天过年啊，天天过年不错啊，但是要晓得天天过年呢就会招来灾难啊，招来的是天地鬼神嫉妒你啊！麻烦就从这来的啊。所以圣贤人生活非常简单啊，佛陀一生托钵啊，饭菜就是一钵啊，混在一起。叫袈裟了啊，袈裟就是混杂在一起啊，我们穿这个衣服叫袈裟，是不是？是红黄蓝白黑染在一起啊，红黄蓝白黑这个五色叫正色啊，佛法避免正色染在一起啊，吃饭也是如此。你看托钵啊，最多只能托七家，如果一家两家供养你的够吃了，就不到第三家去啊，看得很少不够啊，再去啊，最多不可超过七家，七家的饭菜混合在一起日中一时啊，啊，过这样的生活，持戒受罚了。所以诸位要晓得，我们今天的戒律没法子吃啊，我们常常非常感慨啊，在家的佛弟子十善做不到，出家的佛弟子沙弥律仪做不到啊。这个原因是什么呢？原因是根本戒没有。哎，那就是十善业道，这个沙弥律仪，这不就是根本戒了吗？没错，是的，是佛门的根本戒，还有根本的根本，做人的根本戒。人都没做好啊，怎么能学佛呢？啊，做人的根本戒是什么呢？儒家的《弟子规》。所以，我们讲持戒要从这个地方做起，受持《弟子规》。把《弟子规》360句啊，句句都做到，然后你再学十善业道不难了啊！没有《弟子规》，十善业道是非常不容易啊！所以说，儒啊，做人的根，《弟子规》啊，道的根。太上感应篇啊，太上感应篇是因果教育
《弟子规》是伦理教育啊，有伦理教育，有因果教育，十善业道、沙弥律仪是道德教育，你才能够成就啊！啊，所以我们今天读到这一句，啊，就一定要想到，啊，如果这个三门，啊，在家学佛的时候，三门，啊，《弟子规》、十善业、感应篇，这三种做不到，你不会成就。啊，念佛跟阿弥陀佛结个善缘，这一生不能忘生，不可以不知道。啊，现在时间到了，我们休息几分钟。